哎，最近这个酒楼的饭菜是越来越难吃了。哎，你怎么拿了两份？给安琪买的。安琪怎么自己不来呀？安琪最近难过，听说沈老板和这栋楼的一个老女人搞在一块了，她最近难过死了。真有这事啊？是晴天下吗？哎，应该是，不过估计长不了。是吧？我怎么没看出来咱们沈总喜欢这个型？哎呀，怎么可能啊？去咱们沈老大的人那么多，晴天下的老板，一看就不是我们老板喜欢的型，估计也就是各取所需吧。嗯，而且啊，他们那个圈的人都喜欢玩小鲜肉，我感觉他们也就是玩玩的吧。嗯，人家玩不玩，爱玩什么口味，跟你们一毛钱关系都没有啊。我就是你们所说的平胸爱玩小鲜肉的干煸四季豆，怎么样？有话直说呀。没。说正经话的时候怎么就没了？哼，这么年轻就这么三八，你们呢活该当一辈子的观众啊。对不起。晚上去我家吃饭吧，我晚上有 party， 我得把上次欠你的给你补上呀，给你做个一模一样的。不如你跟我一起去 party 吧。不太好吧，都是你们同事。你不敢啊？我有什么不敢的呀？那就行了，去吧。不过你这身衣服不行，不能去 party。这是我很好看的一套衣服呀。算了吧，你这件不能去 party 呀。嗯，加点醋好吃多了。怎么样？太正式了吧？这颜色我不喜欢。我也是。还是嫩一点吧，白的可以衬你。这么白？行了，试一下。太亮了吧？没事，来，穿上。不会太帅了吧？穿上。没事，试一下。哎呦，哎呀，这太隆重了。哇，好看好看。行了，人模狗样。行了，就这件，麻烦你包起来吧。我来。不行，你参加我的聚会应该我付。来，包起来。哼，方舟，你去拿一点吃的吧，我过去打个招呼。少喝点酒。放心，听你的。请喝酒。谢谢。慢用。好久不见，秦姐，你们公司的人越来越好了啊。真不错。最近生意不错。哟，秦姐啊。哦，不好意思。新欢终于带出了六了，也找不痛快。这年头啊，也开始搞起姐弟恋来了。你羡慕啊？我有什么好羡慕的？放心，过不了两天就把你给甩了。走。嗨，金姐，越来越美了。你好，你好。你好，现在越来越美。雷哥来了，回见啊。谢谢。哎，那个就是你传说中的小男朋友。不行吗？行，我喜欢他，笑得挺真的。哎，他是我们这个圈子
怎么了？你怕什么呀？我又不会胡搞的。我不怕你乱搞，我是怕你不乱搞。念琴啊，我支持你，敢爱敢恨才是真的你。至少我跟你嫂子不用怕你天天寂寞了。雷哥，不带这样损你妹妹的啊。妹啊，我真怕你争到后来什么都没有。感情这种事情呢、要抗压，这我能懂，但是也别太勉强你自己啊。我是怕你受苦。话说回来，该结婚还是得赶紧结，我先预祝你。就你明白我，哪一天结婚我肯定会请你的。必须的。Jess， 慢慢聊吧。哎，男朋友挺帅的。嗨，琴姐。琴姐，越来越美了。怎么样啊？最近挺好的吧？现在越来越你气色很好啊，你是越来越帅了啊。谢谢。再见。怎么样？没喝多吧？哎呀，我说我真没事儿啦。沈风中现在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，而且我觉得他跟你妈在一起挺好的呀，我祝福他呢。朱莉，是不是你当初割腕的时候把脑袋瓜子里面的脑仁都给割掉了？哪里好了？哪看出来好了？我真的觉得他们蛮搭的，至少你能看到爱情吧。我都不知道我妈到底花了多少钱收买你。何冰冰，我是真的放下了，你看我现在不是挺好的吗？怎么了？真的翻车了，我妈已经带着沈方舟去出街了。你看，行了，你自己赶紧逛吧啊，我马上救火去了，你自己小心点。喂，哎，跳舞吧。啊，我很久没跳过舞了。请我跳舞啊。现在啊。你不敢。做事从来都不后悔。你呢？你开心我就开心。